视频中的这架钥匙航模是一台极高难度的工程作品，整机复刻了真实钥匙的4喷口推力矢量结构，通过复杂的机械连杆和舵机系统，实现喷口角度同步变化，使它拥有独一无二的垂直起降能力，被称为世界上最疯狂的飞行设计之一，也是航模界公认的地狱级挑战。